秦昊伊能静在北京答谢宴当晚呢，张梓琳的穿着在宾客当中一下脱颖而出了，竟然被赞是美丽得体赛过新娘，这赞的也是很拉仇恨啊！面对如此拉仇恨的赞誉呢，张梓琳该如何自处，如何回应呢？ 4月2号，张梓琳一袭白色长裙现身上海，尽显优雅本色。对于前一日在伊能静、秦昊的北京婚宴上，艳压新娘的评价，张梓琳来了个以退为进。我们一起拍照什么的，因为灯光的原因，所以很多我的自拍照什么的也不是很好看。不愧是内外兼修的世界小姐啊，一句我也不是很好看就完美的化解了尴尬。 作为好友兼搭档张梓琳对秦昊也是满口的夸赞。年前和秦昊一起拍了一部电影，是《爱情麻辣烫2015》，会在8月份上映。然后我们两个是在剧里面饰演一对情侣，也是他是很棒的演员，而且我觉得他骨子里应该是很浪漫的男生吧。对伊能静表示无比艳羡的张梓琳，其实自己也有个幸福的小家。2013年，张梓琳和老公聂磊结束了3年的爱情长跑，在普吉岛低调完婚。作为一个过来人，他 也一直在努力的成为一个合格的太太，不是光嘴上说，也要有一点实际行动，所以也有在学习一些厨艺的技巧。虽然水平不一定很高，但是我想做熟还是可以的。<笑>能把菜做熟真的是好了不起啊！不过张梓琳说了，她做菜胜在速度。但是家常，比如说我动作会很快，我觉得有。 1个小时的时间，我应该做个3菜一汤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娱乐新天地自信的女人真买上海采访她，赢在速度啊！